23页呢，介绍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做杜比数位音效。这个各位都晓得，都听过了。那什么是杜比数位音效呢？这个23页告诉你，数位音效除了要求音质的真实，更要求音场的真实。那什么叫音场呢？音场是指在真实空间里面的声音分布情形。这句话画起来，就是真实空间的状况呢，它的声音一定会有一个分布。这句话怎么说呢？各位现在看到这个荧幕假设你想象你现在在看电影，好不好？你家呢刚好有2个音响，一个在左边，各位看到在这里有没有？一个是不是在右边？2个音响在看这个电影，最后呢，这个电影里面有一台汽车从左边开到右边，所以这个时候呢，左边这个音响一开始汽车在左边，左边的音响是不是引擎声就要比较大？右边是不是要比较小？然后当那个车慢慢开到右边的时候呢，右边这个音响声音是不是就要越来越大？左边这个音响声音就要越来越小，这个就是立体声。所以你看电影的时候才会有临场感嘛，你才会觉得车子是从左边开到右边，是这样。那为了要做出立体声，是不是代表左边音响放出来的音乐跟右边音响放出来的音乐是不同的声音档案？一个是由大变小，一个是由小变大，这样可以吗？所以呢，杜比的立体声呢就必须要做这样的动作，就是它必须至少有2个声音的档案去配合这个电影，你才会有所谓的杜比数位2.0声道。就是 stereo 这个感觉。那因为技术的进步啦，现在几乎所有的电子产品，包含手机，至少都是2个声道，就左边跟右边。所以各位记得你那个耳机是有左耳跟右耳，对不对？有人觉得耳机不是写一个 R 跟一个 L 吗？一个给你左边，一个给你右边嘛，那是设计好的。你千万不要讲说那个耳机形状都一样，没差是没差啦，你还是听得到声音，但是呢就会有点时空错乱了。那个车子从左边开到右边，就声音是从右边到左边了，你就觉得怪怪的。那随着技术的进步呢，后来就有4.0声道、5.0声道，一直到后来呢，在家里面就有在推着所谓的5.1声道。各位看这个图这是你坐在客厅你看电视，要几个音响呢？第一要一个中央声道，这个中央声道通常就是在播放那个电影里面的对白的声音前面的左边跟右边要2个声道，后面的左边后右边要2个声道，所以你看1、2、3、4、5，是不是5个音响？再加上一个操纵低音，这样总共就是6个音响，所以叫5.1。为什么叫.1呢？因为这个0.1就代表这个操纵低音。操纵低音的音响，它只放低音，它那个音响里面用的那个膜不太一样。那因为它只能放低频的声音，所以根据刚刚那个频谱，它是不是只能播出频谱的一小部分？所以我们把它叫0.1声道，不是完整的，我们就把它叫0.1，所以把它叫做杜比数位5.1声道。所以呢，你想想看，你在看电影的时候呢，这个电影的画面里面的某一个角落有一颗炸弹爆炸，这个音响是不是特别大声？另外3个就比较小声，所以你就会觉得说那个爆炸是在右前方，还是左前方，还是左后方？这个就是数位的这个音效。这个是家里头，那电影院就不止了，因为电影院会要求更真实，所以通常电影院至少都是7.1声道，就是前面2个，中间2个，后面还再加2个。所以你坐在电影院你看电影的时候，你有这个经验嘛？这个影片里面的右后方有一个炸弹爆炸，你后面那个音响就砰，那个耳朵受不了，有没有？它就是做出这样的一个感觉。操纵低音那个喇叭在电影院里面在播的时候，那是会让你觉得震动的，那个震撼的感觉。我印象很深，就是我去看那个雷神索尔。这雷神索尔第1集快结束前呢，那个雷神做了一件事，就是那个索尔他拿他的铁锤在锤那个彩虹桥，各位不知道还记不记得？他就是把彩虹桥锤断嘛，所以后来他就没有办法到地球嘛，所以那个女主角后来就见不到他，是那个电影的后面是这样演的嘛。那一天看电影的时候，他在锤那个彩虹桥那个砰砰，对啊，那个操纵低音喇叭就从后面这样砰砰，就刚好整个地板这样震动而且那个震是震的有点离谱然后我就想说，哇，现在的这个电影院怎么临场感这么好？他就震到我开始发现不对劲，我觉得不对那个操纵低音没有那么夸张这种地震那样，开始左右看就发现大家就有发觉地震。
但是实际上，就算没地震，那个操纵音在很高的功率的状况下，这样砰砰，那个其实你的整个椅子还有整个身体，连你的器官都跟着震动。所以电影院可以做到这种效果。什么问题？操纵低音是无方向性声音，对不对？我没有特别研究啦，有可能。对，有可能随便放都可以。对。那还有一个超高音。现在还有超高音。超高音好像在我们都放中央声道上面。OK。就是看那个什么。所以不会有单独的喇叭。有。有是。我常常拔剑的时候会想尿尿。对啊，那很高音，对，那个金属摩擦的声音。超高音就是鹦鹉螺喇叭那一只，对不对？临场感啊。拔剑，然后就这喇叭的话，就是专门放在一个拔剑的时候。对，那个声音。OK。电影其实发展到现在已经没有什么把戏可以玩了啦，就是除了现在就是立体嘛，就是戴眼镜看立体电影嘛，要不然就是声音搞了一堆声道，可能又多一个高音。事实上有科学家很努力的在做，因为电影现在不管怎么改，就是闻不到味道。有。就有人在讲，就是想要把味道，像譬如说电影里面有人在吃咸酥鸡，就要闻到咸酥鸡的味道；有人在上厕所，就要闻到厕所的味道。有人这样做，但问题声音的模拟是困难的，就是你怎么去制造出那个味道，然后要从某个机器放出来，这个其实现在有困难。但是我不知道啊 ，maybe 5年、10年以后真的有这样的技术出来。那你要注意有这种技术出来，它未必会普及，未必。这个完全是人的习惯问题。就是你看电影真的闻到一堆味道，你可能也不舒服。对，那就譬如嘛，那个各位知道这个3D 的电影后来很热门，对不对？可是实际上3D 的电影也没有100%啊，有一些人也不喜欢看那个因为眼睛不舒服。那各位知道3D 的电视后来就发明坐在电视里嘛，结果呢，大部分的人也不想把那种机器放在家里，因为3D 的电视放家里，其实你常常看你也觉得不舒服。所以同样的道理啊，各位的手机不是现在都有影像电话吗？你们现在用3G 的手机要打影像电话都是很容易的事，可是谁会去打？我们调查一下，常常用 Video Phone 跟别人通话的举手。没有啊，价格是一回事，我觉得最重要的是生活习惯。你可能跟老板通电话的时候啊，说我现在在哪里，其实你根本不在那里，对不对？你用影像电话不就穿帮了吗？对。